什么？王者荣耀跟和平精英被联合抄袭了。你没有听错，它的名字就叫和平精英荣耀吃鸡战场。这图标，这名字，这简直就是明目张胆。出于好奇心，我就去应用商店下载了。大家看评分只有 2.8， 游戏只有 79N。重点来了，下载次数490万，这还只是在这一个手机应用里的数据。哇，那它总下载量岂不是可以狠狠的大潮游戏一拼了？这属实有点烧了。再来看看游戏介绍，一款非常好玩的枪战射击类游戏，丰富的地图场景，真实的射击手感，为玩家提供了很强的代入感，在激烈的射击战争中感受热血沸腾的冒险吧。哎，你别说，这介绍还挺那么一回事的。那我再看看玩家的游戏评价，这么好的游戏，和平精英和王者荣耀吃鸡战场集一身的游戏，必须五星。刷你狠，原来还多抄了一个吃鸡战场，是我太天真了，低估了盗版游戏的抄袭能力，对不起。太好玩了，五星好评，太好玩了，实在是吗？既然如此，废话不多说，开搞。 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们打开游戏。哦呼，打开游戏就是一个五秒必看广告。我们来看看游戏大厅，这个游戏大厅有没有很熟悉？不就是旧版的和平精英游戏大厅吗？可能是成本问题，还没有把新版的大厅抄过来。另外，这个游戏界面还有一个特色，盗版游戏还有特色？有。广告啊，盗版游戏最大特色，这款游戏直接就在游戏大厅插广告，进来的一个都别想跑，给我看。这还没完，我每点开一个选项就有一个广告弹出来，真有你的。而且我在商场浏览的时候，你猜我发现了什么？在这游戏里 AWN 居然叫 Win94。哪个狙击大神看到这不想甩他两个大逼斗呢？我们去游戏里看看到底还有多少惊喜是我不知道的。我们先来海岛图，现在我有两个队友。哎，等一下，这皮肤不是那个穿越火线的皮肤吗？看看这走路姿势多么威武，多么霸气，果然惊喜在后头。另外我还要解释一下，为什么我的画面是不完整被遮挡的，那是因为画面正下方一直有一个广告，无论我怎么点取消它都还会弹回来，纹丝不动，我也是没有办法。回到正题，我们现在拿到了三级头、三级甲，还有什么呢？可能是太快了，背包看看。什么？我的甲跟头居然是一级的，这不是说好的三级吗？怎么就变一级了？什么东西？好，我认，我去。刚刚只是失误，看了30秒小广告，我又活了。看到敌人，让我爆掉头。等等，这枪声怎么感觉像小时候激光玩具枪的声音啊？而且完全没有击倒反馈，摔了摔了，这也正常吧？因为后面还有个更离谱的，比我还大 ，AK47 M416。98K， 太心机了！我说他怎么就把广告放在最下面？就是等我不小心点到，还直接摁头就给我下载了个软件，真有你的！大家看到这是不是以为做游戏都这么恶心？那游戏一定很简单，进去就横扫一大片那种。但是事实上，游戏里你可能连你怎么每一个都不知道，都是走着走着莫名其妙就没了，就是为了让我点复活的广告吧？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米粒视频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